喵！别找小花！喵！我没有心情陪你玩。离我远一点，我不要绑鞋带了，小瓜。好啦，小瓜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猫。啊！小瓜，了不起，你会绑鞋带耶！你太棒了，你怎么学会的？一起来学绑鞋带，真的非常的简单。坐下来，哦，我来教你什么叫绕个小圈圈，快一手拉一条，先绕下去，绕过来，绕个小圈圈一拉，你的鞋子就超酷。快绕来绕去，从左到右，绕个圈再拉紧一点，就像兔子耳朵蝴蝶结。绑起来就绑好了，绕个小圈圈一拉，你的鞋子就超酷。绕个小圈圈一拉，你的鞋子就超酷。